是我发烧难受，我发烧了，日日。对呀。38度。请假后，学校要求做核酸检测，3个人一生病真的很麻烦。核酸你怕吗？不怕。找到附近一家新开的检测站点，还是免费的，人还很少，不用排队。哦，这跨过去小。哪个最勇敢呢？来，妈妈亲。来，来，我看哪个？脱下口罩啊！脱下口罩。大点。好，可以了。来，我亲你。这个来，我亲你。你看，就是干在喉咙而已。没哭啊！点就走了。我看一下有多少颗牙刷了。我抱好不好？我抱你好不好？来，我抱你。来，开始吧，宝贝，开始吧。1、2、3。你看。谢谢医生。谢谢。最后拿到结果了，没问题。神奇的是，第2天也不烧了。各位，你们还发烧吗？不发烧了。不烫啦。那明天去学校了不？去幼儿园了好吗？大声一点好不好？啊！